我们已经来到了县城，马上我们去开始做请帖，因为在这边办事情的话，还是要请帖，然后大家才知道你家里面是办什么事情，大家才会来，不然的话你就口头交代明天来吃饭呀，有可能有些咱们亲戚那些的话就可能不会来，然后这里就是老挝的打印店，小梅会不会说？因为小梅的老挝话也不是很标准，能做吗？可以啊，是一加24。就是55加上12户人家，就是67。咱们村上，然后加附近二嫂那边村上，总共有67户人家。你有没有跟他说是搬家？说了。他知道吧？什么样的请帖可以看一下吗？等一下啊。他去拿给我们看，有大一点的，有小一点的，不知道哪个。请帖我们选一下是吧？这就是乔迁请帖还有一个这种普通的。写谁的名字啊？我们主人家的。主人家的。写二哥的吗？写谁当家写谁的呀？丈母娘还是丈母写丈母娘呀？写男的。写男的呀。那一直是二哥在家里当家，那就写二哥的吧。现在就用这个吧，以后我们结婚的时候好用这个。大家都是搬新家的话都用这种。搬新家都用那个？那可以，这个请帖也可以。那个说把你的名字也写上去，他说那个房子是你租的吗？我的名字也写上去。他们不认识吧？没事，就是他们看到都是认识的呀，是不是嘛？还是用这个吧，我打算。这个好看。空调的联系好了吧，装。他说他问一下他弟弟他们，我给他说85万，他说要90万。一台空调他要90万。就270一台空调安装费。老贵了。他交代好了吧？交好了。等会儿看他们今天能不能弄好。我说的是叫他们搞快一点，因为我们15号是乔迁了嘛，今天都10号了。对。提前几天给他们发的话，他们好准备好，不然的话万一他们要去干活去了呢，是不是嘛？走，我们去买点菜了。这里以前全都是稀泥，是吧？现在水泥做了水泥院罢了。他们在这里摆摊，那这样的话，我们这车都开不进来了，这里面对吧？对。你这个是什么？一个88上岸。那喜欢的啊，吹我了就。师傅已经到了，安装的师傅来了。我们是村上第一家有空调的。装空调喽！哎，这画我们那个房子好漂亮。准备把这个空调装在大门的两侧，因为我们里面的房间是预留好了的，其他的地方都装不了，只能装在这大门两侧。那个桥要过来一点放了吧？放在那个桥这里。对。太高兴了，什么都有，空调都有了。遇到个麻烦事儿啊，因为我们空调没有随身配这个空调架子，然后他安装师傅也只有2个架子，所以说只能安装2台。我们总共是3台，在老挝，还有1台正在从中国发过来。吃饭了，先吃了再弄。目前我们准备放在最前面2间，那就是说我们的房间，还有二哥的房间，然后丈母娘的房间放一个。这边只要到了别人家里面，看见如果是很干净，都会拖鞋。没想到啊，我也能吹上空调。这个柜机看他们能不能装上。那个客厅，装在那个大厅里面了。现在我们也不知道装在哪里。现在少一个架子，我们打算自己焊。这边问了所有的五金店都买不到。
空调已经装上了，还挺好看的。借一下这个。可心坏了。哎呀，我也想学着装空调啊，好赚钱啊！我们这边县城现在还没有吗？还没有啊，这个他也是那个从万象上来的，从万象首都。从万象来那个县城开店嘛。哦，看来这个空调真的很赚钱，在这边安装。没事。因为工具不齐全啊，所以说现场制作工具。因为是空心砖呀，所以说去找了一个长螺纹杆，然后把这个两边砖头打通之后，用那个螺纹杆把这个墙给锁住。这个螺丝是从里面墙里面穿出来的，这样才能把墙给锁住。这根杆子是修摩托车那里买的吧？用在摩托车身上的。我们拿来安装空调。啊，然后我觉得，然后我老乡这个房子啊，应该是在老挝，方圆50公里是最 OK 的房子。你在这边多久了？我是做矿山的，我2年了。哦，你知道这边的这些材料价格？绝对知道啦。我是做那个井口矿山劳务承包的。然后我有一个很好的哥们儿在这边嘛。你大概预算这个房子，按照你的想法来说，应该花了多少钱？大差不差，40个大饼。差不多了。说中国钱。差不多了，对。有中国粉丝到我们这里来玩。然后因为我朋友在上面嘛，然后你领我吃饭，我印象特别深。但是当天晚上我也是，他吃好了才过来的。所以说很荣幸，有印象是不是？我年龄比他大一点，你应该叫嫂子。好，那我占便宜了。要不是我年龄大点，他更小，他绝对比你年龄小，他应该是00后吧？对，01年的。那不占便宜就不占。真的是高兴，良高兴啊！第一次看到中国老乡了，第二次看到你们房子的建成。然后我和我媳妇儿商量一下，我们俩应该不能缺席。那肯定不能的，那不能。必须来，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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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真的是高兴。但是小梅在中国待了4、5年了，她所有的四川菜都会烧了。学会了。你要把那个四川疼惜媳妇儿这个文化传过来。阿妈。这是老师啊。对。你笑什么？我问他们那个今天装得完吗？啊，他们说装得完，装不完的话要得睡这里了。你们这个房子像那个宾馆一样。哦，他说像宾馆。我问他们那个学那个安那个空调好不好学的是吧？他也不会说这个。鼓呢？哎呀，好冷啊！你不要开了呀，这冬天啊，大哥。关了啊。是吧？装好吗？哎呀。
知道吗？可以开了吗？可以了，试试看。试试看吧。和你的老婆啦，哦，你看就把，我头天就把河南整个。我所说到热天了，不用热了，都凉快了，不然的话每年都热的不要的。我也太开心了，给哥哥他们装上了空调了。他说，在外面和里面都一样，特别的热，就是那个时候的话铁皮房嘛，特别的吸热。但是现在那个装潢了就不会那么热了，而且热了你们就可以开空调了。他说热的时候叫别人来我们家吹空调。啊，可以啊。然后你的床上全部都坐嘛，是不是？然后这里，像我以前一样，我们每年到热天的时候，白天就出去逛超市，逛着坐在那里吹空调，吹了会才回去。没想到啊，我也有空调了。大家都太开心了，真的，哇，又有空调，又有沙发坐。哦，太开心了！终于做好了。对，以后夏天就不用那么热了，就凉快了，可以去空调了。走走走，进去我去看一看。走。啊，这么冷啊！刚才开过的，真是好凉快呀。哦呦，现在没开是吧？刚才开着的。但是有凉风了。哦，这么凉快啊！好，来了，冷风来了。哦，来了。来了。你们家干没到人家设备？这得光不弄的。哦，有空调了，对我。